也不是，你带我上街干什么？啥也不给我买，喝杯奶茶都不让。都往这骑干什么？家里没水了，给你打水喝。我不讲来打水都没人来打，真是的。我带包槟榔。你大半夜你做什么梦啊？你还想吃槟榔了？你吃狼槟？我好久没吃，带一包。你要等吗？我给你带。外国太阳呗。你真是的，一桶水都搬不动吗？啊！都累死了。要你也不知道干什么用。长谁的？我槟榔的。啊！你还给我气槟榔，我气的死了！你给我气。那你自己搬吧，我走了。你干什么？你搬回家。那我这怎么回家呀？走哪里？我怎么回家？你给我下来！我就不听，就不听。累死你！我简直不错了，简直不错，累死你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啊！行，你给我等着，你快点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跟你讲。那你上来吧。我不上了。上来吧。不上了。上来吧。你上来吧，上来吧。你别笑，跟你开玩笑的。哎呦，你上来吧，我知道你累了。那你同事急着你，真的，上来吧。你看傻娘们怎么弄？上来吧，停了，你上来，上来吧，妈累坏了，你看你那累出汗了，上来吧，主干上来，上来呀，你看我强你也不听，上来，我头发堵在里面，你上来个，上来个，你个累吗？累了吧？哎呦我的妈，到家了吗？我到家了，我的天，我给你剪了剪了剪了，不要碰我。姐的，不要碰我！都到家了，你真厉害，跑了几公里。你装什么装？我装什么？装什么？我装干什么嘞？啊！我装了你上车，你不上车，真的，你硬往家跑，硬往家跑，我都跟不上。别我讲免费吧，我跟你讲。你又干什么干？到家不就行了吗？我那几公里不是白跑的，我跟你讲。那我又没让你跑，我让你上车，你不上。你别废话！你干什么？你有意思吗？你有意思吗？我叫你过过瘾，我叫你过过瘾。过什么瘾？都到家了啊！哎呀，过分了哈、啊、你！啊！哎呦！我跟你讲，你心思真狠，我跟你讲，你看我怎么治你的。我心狠还是你心狠？我缠你来干什么？我跑起来，跑起来！我不跑。我怎么跑，你就怎么跑。回来，治不了你一天两天。